风太大了，我的这个相机袋在这吹来吹去，吹来吹去的。我们今天是踩线的第3天，上午去个金沙滩，还有沙雕艺术公园，然后行程就结束了。到金沙滩了，这边风还挺大的。 这个方向走就是那个沙雕艺术公园，差不多1公里吧。这就是沙雕主题公园，现在正在建，还没建成呢。我看那儿有一个挖掘机正在挖沙子。白走了半个小时过来。惊喜总是不期而遇。 居然在服务区看见彩虹了。